次跟子琪合作，然后也没有想到他会答应来唱这个说爱你的歌，因为通常因为你不知道，其实我第一首认识手艺的歌就是《说爱你》。真的吗？真的，而且我小时候呢还会。没关系，很多都是婴儿的时候听我的歌。因为你那时候你也很年轻，你那时候你也很小，就是你小时候，我也小时候。没问题，没问题。然后我当时在家里面就会对着你说爱你的歌词，然后从头到尾要唱完。对。然后我还记得我第一次完整的唱完的时候，我超开心，因为中间有一段那个字很密嘛。对，我常常也唱错，就是好像是别人的歌这样，我没有意思，好像是我的大魔王。对，所以你今天跳这，而且还跳了一小段舞，非常非常可爱，对吧？